这一位重量级的来宾。好，最近呢也是风云人物。对，而且呢，重点是他也就是过得非常幸福的。逸翔，痛并快乐主持者。人好，大家好，逸翔，我是逸翔。最近吃饭还会点红鲟吗？最近就是比较吃素比较多，比较不吃海鲜类。你不知道他为什么要点红鲟？我不知道哎。谁知道他为什么要点红鲟？谁知道这个梗？没人知道吗？谁说一下？没有人知。新闻很大条我最糟糕近很红逸翔，你一生当中第一次上头条。对，就是因为红鲟的事情，但是没有想到现场的人还是没有人知道。帮我们普及一下红鲟是发生什么事？红鲟的事件到底是怎么样？对，是吃了红鲟之后中毒之类的。没有，红鲟都是跟那个对方的父母去吃，女朋友的父母。对，然后呢，就是先点红鲟，对，然后先吃完红鲟之后还没付钱，就让父母买单这样子。所以下棋就是风奇会付钱吗？张风奇会啊。他有请过你爸妈吃饭吗？有啊。有，那所以他就是吃完红鲟之后会先去付钱。但我忍不住还是要问你，张风奇到底睡觉会不会打呼？我想知道会就不会，你就讲一个嘛，会不会？我不清楚。你不清楚哦？为什么清楚？因为你睡很熟。对啊，都是你先睡，你睡很熟，那意思是说他在旁边还是有睡咯？没有啦。打呼声比较大声。那他有被你的打呼吵醒吗？我不知道我觉得这个不知道谁教他，完全4两拨千斤对，把这些拨掉了。那他现在也是有偶像的包袱了。好像也是。对。